大家好，那我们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美式中高渐变层次的一款油头啊。那首先在剪这款油头呢，我们要做一个分区啊。那么分区和之前我们剪的发型还是一模一样啊。做一个先从哪个位置啊？从我们的外眼角分区好，外眼角分区。那么由于我们要剪的这款发型叫做美式37分的油头，那么第一步我想要快速一点，我会选择把它的37分的分界线一次性给它分到位，分好之后再开始去做渐变层次的修剪。好，那我们先开始做分区。好，那我们现在开始做分区哈。分区37分是以哪个位置？叫做内眼角，看到没有？内眼角，我们前几次剪的发型都是以哪个位置？以外眼角，那个是剪顶区的一个裁剪结构的一个分区。那么我们这款发型叫做37分，先从哪个位置？叫内眼角。我不管你是从左还是右，它都有个内眼角。内眼角找到，好，这是一个点。之后再从从那个额头前面找一个支撑点，好，往后走。分线有两种，一个叫弧线，一个叫斜线哈。那么切记千万不能分什么？分成我们的直线。那分成直线就，对吧？你看这个头型就没有立体感了啊。所以说我们分线一定要注意这个细节。37分分成一个倾斜，到后面转弯带点圆弧。好，那我们特写看一下我们那个分线。而且我们在分线的时候，这个小技巧啊，我们特写看一下啊。我们用背两个梳子，一个叫沙卡的，一个叫 YS 的。那么 YS 它是平时剪顶区的一个提拉发片啊，或者说一些分线，对吧？那么用 YS 的会更合适。沙卡呢比较适合我们剪一些去角收边。那我们看一下怎么区分。好，来高角度看一下这边。好，看到没有？大拇指握住梳子开始走，好，慢慢的开始转弯。按住头发，然后换逆齿梳转一下，转过来，把这个头发梳下去。好，那这是我们的一个分线。那分线如果说第一次分的不好怎么办？我们还可以2次调整啊，直到这个分线调整到满意为止。那么分好建议是什么呢？从前面，对吧？从正前方，或者说面对镜子，那么让顾客头往前低一下。我们要看这条线有没有倾斜，或者说不直等等啊。好，那这是我们的一个分线的小技巧 ，OK。好，那我们的37分的分线已经分好了。那由于头发比较短，如果说是一个长发改短发，那我们一定要做分区。那么你看头发是比较短的，我们的分区就减少这个环节。我们直接第一步先把顶区的层次剪一下，剪一个均等的层次哈。你看它的顶区的头发其实也不是特别的长。那剪这款油头，首先你得对这款发型有一个认知，对吧？这个形状是什么样的？那么你的层次该怎么去修剪？那么我相信这款发型呢，在今年已经是22年，马上23年了，对吧？已经流行有个。从16年到现在已经差不多有5年的时间，那这款发型现在哪怕说不会剪呢，至少也看到过这款发型，对吧？那么小细节我们今天给大家去详细的讲解一下，展示一下啊。先把层次简单的修剪一下。那剪油头，你想要剪快速的油头，那一定是先把这个角快速裁剪掉。如果说你做分区，好，分区分完之后，外轮廓推好，上面放下来，它是不是要和侧区做连接？那么在做连接的同时，是不是又浪费时间了？所以我们在剪油头，我们通常都很少分区，分区只分哪个位置？3的位置啊，只需要把3的位置分线分好就可以了。
好，3这边的话你剪不剪都没关系，因为等一下我们的卡纸会直接快速会把它全部推掉。现在是湿发的状态，对吧？湿发的状态呢，我们可以先选择把我们的这个分界线刻一下，把它这个分线刻明显一点。那反正一会儿我们吹着吹干的时候，剪着头发的分线没有了。那看一下刻分线的时候这个小技巧，我们的雕刻剪，通常我们是不是这么直接垂直向上去握这个雕刻剪？那么我们在刻这个线分好之后，看好雕刻剪直接反手转回来，直接往下刮下去。这一只手干嘛呢？左手给它头扶住，头扶住，防止它抖动，然后右手握住雕刻剪，直接往下倒刮。左手握住按住头，对吧？右手小拇指做一个支撑点。好，刻到我们的分线，刻到是不是快要刻那个已经刻好了？那我们刻好的前提下，先不要直接刻出来，我们先做一个记号。好，这是一个记号。做好记号之后，再把它扩宽。好 ，OK， 那你看我的刻线分线是不是就刻好了？好，刻好，把头发全部吹干，把头发全部吹干，再来去做渐变程度的修剪。那我们现在头发吹干，我们要开始做渐变。首先做渐变，我们刚刚有说过，做渐变呢，我们分为3个阶段。一阶段叫做外轮廓和定位线，对吧？然后再做外轮廓和定位线。那么外轮廓要用哪一个卡尺呢？要用到一个6毫米的卡尺，来看一下6毫米的卡尺，然后调节器是一个关闭的状态。做外轮廓，我们要有一个手法叫做直上直下，整个手臂看到没有？整个手臂垂直向上，也就是意味着我第一步就是要把这个头发推到什么阶段？推成我的传统方式的推直。好。看好，那么梳子和推剪，它只是起到一个辅助的作用。如果说我不用梳子哈，我直接用推剪推，它上面的头发会跑。那么我的梳子轻轻的按一下，你看没有？它是不是直接可以把这个头发全部推掉？所以它只是起到一个辅助的作用。哎，握直，握那个梳子的手势，握雕刻剪的手势，开始推，垂直向上。前侧点鬓发要保留倾斜，好，推到耳后点，耳后点倾斜向后。好，那到耳后点啊，耳后点有一个区域是非常的重要，就是我现在在推的这个。那很多人这个手法习惯性的直接全部推掉，推完之后这个耳后点的这个角全部被推掉了，不是圆弧度，而是倾斜的。所以说我们在推到耳后点的时候，看好，耳后点垂直向上，不是倾斜，是垂直向上，因为我得保证这个面它推完之后是什么？垂直的，垂直的一个角度。好，到耳后点，你看，垂直向上，垂直向上，不是倾斜哈。这个手法再强调一次。而且我们的梳子在压的时候不是很用劲压。你看，如果说我的梳子带张力，那么头发是不是就把上面放长了？所以说我的这个梳子按头发的时候，只是轻轻的起到一个辅助的作用啊。
好 ，OK， 那你看我们的这一面的万轮廓是不是很快速就给它收干净了？那现在我们去检测它直不直，就是用我们的梳子，或者说，哎，站在后面看一下这个面垂不垂直，有没有倒三角，或者说凹进去，知道吧？好，这是我们的一个万轮廓的一个修剪方式。那么右侧同样也是这样的一个操作手法。好，那我们的右侧同样也是采用相同的手法，6毫米关闭，垂直向上。前侧点倾斜，看到没有？前侧点这个位置，因为我的发际线要保留，对吧？你想要修饰出很漂亮的发际线，前侧点一定是什么？倾斜，因为我的流向要一致哈。倾斜的手法看到没有？倾斜，转正，第一步推荐垂直倾斜，好，再倾斜过渡到耳后点，再用我们的推荐从底下垂直向上。然后你看，这个是我们侧去的一个修剪方式啊。然后这个卡尺配合梳子呢，非常的快速，你看很快速就把我们的这个万轮廓推干净，而且推出来的色差呢又均匀，对吧？这个比起我们的传统方式修剪出来的这种渐面的效果，以及我们侧去的这种长度的立体感更好啊。好，我们的两侧推好之后，现在我们推到后侧啊，来后侧我们经特写看一下后侧该怎么去推啊。如果说头发长，我们的分区前几次剪的那些发型都有给大家去讲过，分区点点、黄金点是不是都要分到黄金点？那么我们这个你看头发比较短，我们就不要去做分区了，推到哪个位置？推到我们的枕骨穴，就是我们黄金点的位置。你自己在推的时候一定要是控制好，哎，我推的位置是推到黄金点。保留区，好，预留，对不对？这个心里面就要有概念了，要有形状啊。你推的这个发型的长度，对吧？后面要保留到哪个位置，心里面一定要有概念。推完之后，你看，如果说碰到初音的发质，这个外轮廓是不是有一些翘的头发？我们会采用一个倒挂的手法。倒挂呢，之前也有给大家讲过，有凌空、贴头皮2个倒挂手法。如果说你看像它这个位置的头发特别的翘很炸，那我们就一定要用什么凌空的手法。如果说你用贴头皮，贴头皮是指这个卡纸直接贴住头皮，那么会缺掉，会缺一个洞，是不是啊？那我要用一个凌空的手法，凌空的手法刮掉我想要去掉的这个角的位置就可以了。啊，这是一个去角非常快速的一个方法。那我们今天分享的是叫做中高层次渐变，中高层次的渐变的定位线，从哪一个位置开始去做？你得知道，那你得知道中高层次渐变是什么样的，对吧？它的特征在哪里？首先，中高层次渐变我们有高层次、中高层次、中层次、
局部渐变、爆炸渐变等等。那么这么多渐变，我们怎么去区分啊？以及怎么去做这个定位线？首先，中高层次渐变以定位线以我们的发际线这样去区分。中高层次渐变只有一个什么转角，这个位置只有一个转角。高层次只有一根什么？只有一根直线，只有一根直线。中层次也就是我们的轮廓线全部保留，立体渐变是没有任何白布，轮廓线整体全部预留。爆炸渐变是什么呢？泛色的形状啊，太多了。那我们今天着重先给大家梳理一下中高层次渐变怎么去修剪。我们先剪这一侧啊。好，开始。那我们先做定位线。在做定位线之前，我们要先把它的轮廓线修饰出来啊，轮廓线保留。好，从我们的太阳穴的位置，耳散点的位置，做个记号。把我们的雕刻剪走一个弧线哈。走到我们的耳后点啊，耳后点倾斜过来，再到我们的后侧区。那么后侧区盯到哪个位置？盯到耳朵的一半哈，看到没有？耳朵平行过来一半的高度。好，一半的高度走过来倾斜，你看是不是就连接成圆弧了？对不对？好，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定位线。定位线定好之后，把底下全部推干净。皮肤拉紧，定位线定好之后呢，我们要用增白器啊，增白器把底下推到一半的高度哈，把底下推到一半的高度。好，那我们的第一阶段做完，现在我们到第二阶段，第二阶段叫做不带卡尺。那么不带卡尺，看好这个调节器，我们是不是有讲过？有3个档位：关闭的状态、全开的状态，推到中间叫做半开的状态，是不是？那现在我们要在定位线的基础上做一个全开2公分的高度，那么这个高度和我的定位线的形状要一致。看好，全部打开。先从耳散点的位置起刀做记号。好，2公分找到，前侧用前面的刀角，后侧用后侧的刀角。鬓发要保留啊，鬓发一定要预留起来。那这个时候做的是叫做什么？叫做 C 型手法啊。很多人做渐变做不出效果的原因就是失败在我们的推剪全开这个环节。你看到没有？这条线是不是很干净、很整齐？那很多人为了图快，对吧？直接这样去挑，挑到最后时间又浪费，又再重复去修剪，所以我们的时间就剪了2次啊，剪了2遍了，效果又剪不出来。时间久了之后呢，大家就放弃了，对不对？所以说我们这个就是慢就是快啊，做精准，一步到位。这个要用 C 型手法，看到没有？这个 C 型手法。
好，看一下全开，你看全开的高度是不是全是一致的？那么全开做完之后，有一个叫做半开，半开推多少？推一半，全开的一半。全开推了2公分，那么半开调节器调到半开，推一半啊，推到中间的位置就可以了。C 型手法。好，最后再关闭，有没有看到还有一条小阴线，黑黑的阴影，把它这个去掉就好了啊。可以用刀角，看到没有？用刀角。那你看，我现在关闭的状态，我只推这条线，没有推到上面，对不对？没有跨区域啊。所以这个讲究手的这个灵活度，一定就是用手腕啊，手腕动。不是整个手臂这样去搓啊。现在看一下是不是没有印象了，对不对？是不是很干净？那么我们的这个叫做2阶段就完成，不带卡尺，这个是不是没有带卡尺？现在我们叫第3阶段叫做带卡尺，这个是卡尺，用的哪个卡尺呢？用了一个4.5毫米的卡尺。好，4.5毫米的卡尺套上去，先关闭的状态。那么我们上面有讲到，推2/3，底下是不是已经全部推好了？现在推上面，分成3份，1份、2份、3份，对不对？从上面从这个最底层推到我们2/3的位置，把它平均分成3份啊。垂直向上，带 C 型手法。那为什么说要把它分成3份呢？因为有一份是多少？是6毫米的，有一份是4.5，有一份是3的，对不对？所以说我们要把它平均分成3份啊。推到我的万轮廓要停啊，那么又为什么说要推到万轮廓要停呢？因为我们的界面是分为黑、灰、白3个色调，上面是黑色、灰色、白色，对不对？你看我的万轮廓推好，我现在推4.5，非常的轻松，对不对？就推上去，你看又不会凹进去，也不会说呈现倒三角。你只要你的6毫米推好，把这个面推直就可以了。在推4.5的时候，你也不要去管这个头型到底是不是有凹凸不平等等的问题哈，你只需要推直，把这个4.5推直就可以了。因为我们只有好的头型才具备剪这种光的界面，那不好的头型我们是不会给它剪这么光的界面的。好，4.5推完。接下来到下一个卡尺叫做3毫米的卡尺，比4.5再短的卡尺就要做3毫米的卡尺，3毫米推1/3，刚刚2/3，现在1/3，还是一样放平，然后带 C 型手法，手腕这样去动啊。C 型手法的目的就是为了放长上面，过渡衔接。然后现在我们的灰色，你看灰色的面是不是已经出来了？啊，灰色的面积已经出来了。那现在你看我用到一个叫做全开，因为我的3毫米推完之后，我发现上面还有一些小阴影，那我不能直接关闭推哦。关闭的3毫米推完之后，它是不是碰到4.5了？那么就会造成一个什么脱节，就会把上面又把它推出硬线了。那我就要用个全部打开，把卡尺放长。哎，往上面这样过一下，是不是？这个是没有关系的。它3毫米全开就相当于多少？4.5毫米的。好，推完之后呢，我们也来看一下这个特写啊。你看它的头型啊，有的地方有点凹凸不平的，那你看会有一些黑点，是不是啊？那很多人有强迫症了，哎，我看到黑点，我喜欢用卡尺直接给它推掉，结果推完之后这个头型就黑色调没有了，这个底下的界面又均匀了，但是这个界面效果对比就是不强烈，那原因就是因为你的黑色调你破坏了黑色调，对不对？你看我全程在推的时候，我都是推直，
它有黑色点怎么办？哎，我们可以用我们的去法量15的打薄茧调色，调这些黑的位置，调黑点啊。你看，剪一下它的头型就变好了，是不是啊？把黑的位置。那我们的打薄茧，先把上面的色差呢，做下处理，让它色差达到统一。我们现在还有一个步骤是最后一个环节，去印线1.5毫米的卡尺。现在有没有一条小印线？那现在看一下我们这条小印线怎么样才能够快速给它去掉啊？好，你看我们很快速就给它把它调好了。调好之后，现在1.5毫米的卡尺啊，1.5毫米的卡尺呢，关闭去印线，看到没有？关闭的状态。但是同样也是一样要有筛型手法啊，要把上面泛裁，你别去印线，结果印线没去掉，又把上面推出印线了，对吧？那是就很糟糕了。皮肤拉紧，看到没有？左手皮肤拉紧，筛型手法。那么还有个技巧啊，由于可能有很多人他没有接触过渐变，对吧？那么我建议大家没有接触过渐变，先简单的过渡一下，好，再关闭，这样的话就比较保险了啊，就不会和上面又产生印线。啊，有的地方我们可以用刀角，看到没有？因为它只是某一个区域有一些小色差啊，有的地方已经没有了，那我们可以用刀角。好，你看是不是就快速的修剪完成？那现在我们再2次来检查调色，用去法量15的打薄茧啊，这个时候就调什么？调颗粒感了，因为我在推的时候已经推直了，对吧？我的卡尺的功能已经结束，剩下的小细节我们就用那个打薄茧来快速调整啊。所以说这个就是我们渐变快速的方法啊。有的掌握不好技巧的话，就是用卡尺来回的一直磨，来回一直磨，对吧？时间也浪费了，对不对？顾客磨的也着急，所以说我们卡尺只需要推个2-3遍，2-3遍如果说推不掉 ，OK， 卡尺停掉，用打薄茧，打薄茧解决不了怎么办？用平剪，平剪我们说了做颗粒感调色，但是你看我们这个用那个打薄茧呢，完全足够了，平剪都用不到啊，而且它的颗粒感已经产生了。那你看，像这个地方呢，还有一些小细节，对不对？啊，我为了保留它的轮廓线，先预留的。那等一下我们用雕刻剪给它去除。跟着。好，我们调色调结束，现在我们把这个轮廓线修整一下，让它更立体哈，轮廓线。有的地方磨不掉呢，我们可以用这个平剪做一些颗粒感啊，最底层的位置、最短的地方啊。你如果说用雕刻剪或者说用主推，害怕又产生印线呢，我们可以用平剪啊，这样去做一些颗粒感。
好，我们的这一侧呢就修剪完成，现在我们换到另外一侧。左侧图演试验，先把轮廓线给它修一下啊。那我如果说要预留轮廓线的界面呢，我第一步都会先选择把轮廓线先修出来。预留多少，去除多少，它这个色差。好，做定位线。太阳穴的位置看到没有？太阳穴是这个位置，我们说了要预留个小转角，那我们的高度是不是可以降低啊？以一个标准的方法，那么去演变哈。好，这是我们的定位线，定位线推好，真白器。那真白器推多少？你看啊，就是我不管你前后，对吧？你推到多少的一个定位线，你只需要上面保留多少一指位的一个高度就够了哈，一指位。而且这个一指位呢是根据我的这个定位线，我定位线是不是一个圆弧度？那么这个一指位也是一样，走一个圆弧哈。定位线定好之后呢，还是一样，全部打开，全开。这个步骤呢和另外一侧哈，和刚刚那个右侧推的时候是一模一样的手法啊。前侧点小细节，来我们特写一下小细节，前侧点看到没有？这个鬓发，鬓发你是不是想有的推着这个鬓发，推没有了，那我们在推的时候看啊，刀脚要倾斜，看到没有？要先把它提前保留起来。好，再半开，再关闭。好，4.5毫米卡尺，2/3。推4.5毫米的时候都是垂直向上，所以说你看6毫米重不重要？我推4.5的时候，你看很轻松，直接推直，它又不会推凹进去，也不会有倒三角，是不是？前侧点倾斜，把鬓发保留。先贴住地部，用卡尺，用这个面，看到没？用这个面先贴住皮肤，先推直，推到我想要的2/3的位置，再筛形手法带过。好，3毫米，好，可以往下低一点点，好，对，可以。3毫米1/3，你看到没有？现在它的头骨有的地方是不是凹进去，对吧？有色差，那我就不要去管，我只需要推直就好了，把我1/3的位置卡尺推完就结束它的工作啊。其他的有色差的地方你不要去管啊，这个不是卡尺该管的地方。好，推完可以先把这个色差简单的调一下，看到没有？这些地方是不是有点凹进去的啊？那我就先把它的色差调一下，色差调一致。好，凹进去的地方调一下，调这个黑点，先把色差调一致，最后再用1.5推一下。你看这个界面是不是非常的快？每一步只要掌握好它的技巧以及推标准特别是手法，推剪全开，那么2公分就是2公分，一定要
克服自己哈，一定要克服自己去练习哈，不能想走捷径。没有一个技术是走捷径得来的，一定是一步一步的去实操出来的。好，我们上面这一层的调色结束，现在我们推1.5毫米的卡尺，先拌开，简单的过一下。再关闭，用刀绞。好，多拉紧一点点 ，OK， 看好皮肤拉紧。好，来，我们调一下第一点。好，我们看一下调色，看到没有？什么时候用平剪？什么时候用打薄剪？头发越多越长的时候，你用平剪是不是一剪容易剪缺口？那这个时候我们要用什么？用打薄剪。那么贴到头皮，你的打薄剪是不是剪不到头发？那我们用什么？用平剪，是吧？好，这个是平剪和打薄剪的使用技巧。而且在剪的时候逆向，什么叫逆向？头发的生长流向是不是向后？那么如果说你从修完结束，现在我们来把上面的层次呢，检查一下。你看上面太厚了，对不对？上面太厚了，我们剪油头有一个万能的方法，把层次剪好，把它的形状吹出来，用我们的打薄剪用打薄剪在表面水平线梳起来，挑起来之后，把表面全部挑起来打一遍，一个是起到一个打薄的作用，第二呢可以检查第一次没有剪到位的一个层次，看到没有？这样的方式你剪背头也可以用，但是一定是要吹干，把它的形状吹出来，表面挑起来，打发尾这样的话梳出来的油头层次顶区的层次就非常的连接了。打薄打薄的话只能打发中和发尾，不能打发根因为打发根有时候有差距的话就全部毛躁起来，所以我们打薄的时候，你看打发中和发尾，发根就不用打了。好，太厚的地方调一下。好，我们的界面就剪结束，以及我们顶区的层次，我们就修剪完了那它的头发你看上面有点毛，如果说很疏硬的发质，这个角怎么办？这个角一定要把它去掉那剪油头，很多人的这个角处理不好，这个角梳出来它就直接翘起来了。那我们一定要用喷脸打底液，把它头发全部向后梳，全部梳出来，把这个角
卷掉，一定要把它剪掉，不能留哈。要么就是留长点向后背过去，要么就是还有一个方法，输一点那个软化剂，输一点软化剂把它向后软化剂就解决这个方法，对不对？解决这个输不回去的这个问题。那吹好之后呢，把它的形状吹好，打薄几年，把这个角去掉。好 ，OK， 那现在我们开始把它吹干，做个造型哈。这个洗完之后呢，这边角一定是往下推啊，把这个角往下推。用手机踩的呀。好，那我们现在打发油哈，那发油取多少量呢？根据头发的一个发量啊，尽量先少取一点。首先先把7的位置全部往一边涂，3的位置这个角往下压啊，把这个角给它往下压下去。刘海向后涂抹，因为油头呢是一定它的一个形状是前高后低啊，所以说是这么一个形状。那么我们在涂抹这个发油的时候，同样也是一样这个技巧。边上往一边压下去，看到没有？这个头发压下去啊，把它分线明显点。刘海向后梳啊。涂抹好之后呢，还没有完啊，这个只是涂抹发油的一个步骤。那现在还要用个什么呢？用我们的造型梳啊，用我们的造型梳来去梳理这个发油，看到没有？给它多涂一点哈。好，那我们把3的位置梳好，然后7的位置往一边，看到没有？它有个宽齿、密齿，那我们先用宽齿啊，把宽齿把头发先给它梳顺，再用密齿梳贴一点，好，梳顺往一边。也可以用宽齿梳增加点线条纹理。好，那我们这款中高层次渐变油头呢结束啊。那我们给大家整理看一下后面的效果哈，后面怎么去梳理哈？后面看好，看到没有？后面的梳理效果。好，往后梳，看到没有？我们分线的时候不一定要开到它后脑勺的位置哈，开到头旋、头顶的位置就可以了。那后面的头发呢，就按照它的头旋向下梳理，就 OK。好，你看是不是饱满？后面的一个枕骨区，好，我们侧区展示一下侧区，然后侧区的头发全部往一侧梳下来，侧区，好，侧区的效果展示一下侧区。好，正前方看一下，来涂完低一点点 ，OK， 这是分线，对吧？好，正前方啊，中高层次渐变的美式油头就结束。